长达5个月的猫冬生活从砸锅卖铁开始。事情是这样的，最近我家供暖了，仅仅靠着一个小锅炉，屋里的温度就能达到30度。再看看这个大灶台，简直成了吉祥物。回村4年只用了3回，我留它有何用？春夏季节睡床，冬天烧煤睡炕。至于秋天嘛，你们也不用担心，我们村没有秋天。降温通常都是抽风加断崖式的，从半截袖到棉外套，只需1宿，给我弄得像穿越。其实是他精神分裂，所以灶台根本用不上，不如拓展一下厨房空间，摆放一些实用物件。以后实在想吃铁锅炖了，我这还有室外移动灶台呢。爸爸，你咋把裤子拿了？为了供你上学呗，你一定得好好学习，听见没？破损的地面用水泥抹上，买个地垫往上一铺，又方便又好看。原计划是把客厅的冰箱搬过来，结果发现它比灶台都大，所以我果断入手了美的餐边柜冰箱，机身厚度只有45厘米，容量却有427升，太适合我家这种地方小但同时又追求大容量的小户型厨房了。左边放零食饮料，右边放生鲜蔬菜，16区科学分出，不拥挤不凌乱，配备 PST 加智能净化，3分钟急速清味，除菌率99.99%，再也不用担心冰箱串味不卫生了。零食区放一些孩子爱吃的，想吃啥开门直接拿。最后为了配合它的高颜值，我打算再做一个餐边柜放在旁边。上次做吊柜的木方到现在也没用过，估计这回差不多了。先用电脑简单画个草图，然后按照尺寸把材料准备好，接下来就可以拼装框架了。连接处用角码固定，由于太投入，我差点把自己框里。这事儿我绝对干得出来，就好比这大板子明明需要3张，我却只买了2张。现在终于明白为啥木木那么马虎了。随根儿，柜子的外侧我打算用防腐木来装饰，为啥不用更便宜的背板？因为太廉价，配不上冰箱。每一根我都用砂纸打磨了一遍，之后把它们安装在框架上，用钉枪进行固定。整个过程非常解压，板板正正，满满登登，严丝合缝，极度舒适。这张木板是放在里面做隔断的，今天只能先安1层了，因为少买了1张木板嘛，等它到货了我再补上。给柜子表面刷上1层木拉油，以后这个岛台里面可以放一些锅碗瓢盆，台面上可以放烤箱或者空气炸锅之类的机器，所以刷上木拉油，防水防滑耐磨，增加使用寿命。最后安上窗帘滑轨，挂上我媳妇儿精心挑选的小帘子，来看看最终的效果吧。